回家的票买了吗？票，一起回湖城啊！你要没买的话，身份证号发我，就当出利息了。赶紧的。哦。 笑什么？你又不喜欢李宇冰？不可能，怎么可能喜欢李宇冰呢？是不是？火灾？抢票网断了。无论你正在遭遇着什么，都要振作，加油！ 堂主，你什么时候回护城？一起走啊！我队里还有事，不跟你一块走了。你照顾好欢妹就行了，不用操心我的事儿。早点回家。堂主，我觉得你抛弃我了。你值得抛弃。唐雪，加油！ 已经买好了，下周二上午10点，一起走。没有一起来林大，但是一起回湖城。 和小团块一起回家喽！到你了，我知道，堂主这学期最大的收获就是重回了梦想的赛场。等我，对吧？而且命运附赠了赠品，啥？赠品？ 快说！明天一起从学校出发。好，说不说？既然大家今天都这么开心，让我们都跟一起吧。想吃什么随便点。来，吃饭，吃饭，来来来来来来来。黄昏。 真明年再见，得待几天吧？毕竟你这一走，咱们只能明年再见。抱抱。堂主不是说他对里有事吗？孙猴子啊，一天七十二变。我知道他今天走，但是我不知道他跟李宇冰一起走。他也没跟我说，偷偷摸摸，逼我起脚。老板。
看来咱俩那个赌你要输喽。你看，他俩站一块儿，是不是特别般配？哎，欢欢，别生气嘛！我那条件里写什么，你们不是不知道，对吧？哎呀，我们最后的时光了，你别生气了。好了好了好了。就这儿吧。让一下，让一下。他为什么不跟我说话？那我要不要先跟他说话？你。你转系办完了？嗯，终于可以专心的练短道速滑了，想想还挺梦幻的。几个月前我还以为这辈子都没有机会再上赛道了。是唐雪总会发光吗？嫉妒啊？嗯，嫉妒。我记得我上小学三年级的那会儿，咱们不是一块学滑冰吗？那个时候你天天嚷嚷着说你要为国争光，以后参加冬奥会，后来你去参加一个什么短道速滑，拿了个奖，天天拿个破奖状跟我炫耀，还拿奖金买了好多扭扭蛋，拆了一周也没拆完。那个时候我就发誓说自己也要去参加一个什么打冰球的比赛，拿个比你更厉害的奖。让你闭嘴。那个时候的事儿就不要再提了吗？没办法，记忆力好嘛，该记得的不该记得的都记着了。我现在就担心回家我爸妈知道了怎么办。你不是天不怕地不怕的唐雪吗？那也怕爸妈伤心啊。没事儿，不管发生什么事儿我都陪着你。像梦一般的心跳，只有你能够明了。你的眼睛像星星，在我夜空闪耀。第一次牵你的手心，乱了呼吸，如此神秘，就像是摘取了星星那般幸运。这一秒像谜一般的味道，是你给我的讯号。你的拥抱像海岛，微风暖暖围绕。第一次确定你的心，不能相信，湿了眼睛。想陪你去每个天明，带你飞行。在大大的世界，温柔的握紧你守护的秘密，秋天般的惊喜。唐雪，到站了。哎，我先拿包。快点，不要挡路了，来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走吧，我车要等你来的。啊。哎，小姑娘。你男朋友对你可真好啊。也不是我男朋友。那他对你那么好啊，你睡着的时候啊，他一直用手撑着你的脑袋，左手撑麻了换成右手，右手撑麻了又换成左手。哎呦，这一路上啊，他换了多少回呀、啊、就这么一直拖着你，连口水都没有喝，就是怕呀吵醒了你的美梦。